我是 Yuli， 大家还记得我吗？今天呢，我给大家带来的是一首最近网上特别特别火的《学猫叫喵喵喵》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先给大家跳一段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你留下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喵喵喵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分解一下这只学猫叫的动作。首先，我们背对着观众，右脚转过来，比一个可爱的姿势，喵喵喵。然后从头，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注意要做这个喵喵喵的时候，我们的胯部要右左右左的摆动，才能像猫咪哦。右左右左右，然后在你面前撒个娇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然后我的心脏蹦蹦跳，迷恋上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比个心，我就喵喵喵。大家学这支舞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自己，假装自己就是一只最可爱的猫。当然呢，这支舞其实动作不是最重要的，重要的是你一定要有自己是最可爱的猫的自信哦。同时呢，你要注意管理自己的面部表情，假装对面就是你最爱的那个人哦。这支舞就教到这里了，大家有没有学会呢？